已经无气力搁去爱人，但是也有悲哀的勇气。虽然才甲18年纪，掠风叫帅哥嘛心欢喜。时间真紧，一年搁过去，又去了365日。头毛仔会愈来愈白，真有一个一个无去，已经无气力搁去骂人，但是也搁知影爱水。虽然有淡薄仔年纪，掠风叫美女嘛心欢喜。时间真紧，一年搁过去。又去了365日，头毛甲伊染好水水，春天阁是新的开始。